欢迎收看我不喝拿铁频道。今天跟雅士要一起来挑战一下水塔求生。是你水塔归到，不是归啦，就是从水塔下来，然后求生界。我来讲一次好了。总之来讲呢，就是带萤火，然后呢，等萤火满的时候呢，就从水塔上面跳下来，最后呢，看能不能成功的刺激。对，就是挑战赛啊。然后，总之呢，大家就可以看一下我们怎么活下去吧，就挑战看看。我要活下去。好，然后刚刚其实上一场成功了，只是没录到影。可恶！好吧，我再试一场。啊，雅士，你现在知道我刚刚讲那个流程哈 ？OK，OK。等一下可以看我们两位可不可以跳同个地方，然后只要打一个萤火就好，下去打第二萤火就可以补满。好啊，对，这样子更好，更经济实惠。这场可能会有人哦。然后我们有装智障全速啊，只要来我们就先 K 掉再说。好像没有人，很难讲，很难讲。我跟你讲，这个直接飞，有些人会忽然间换向转向过来，都可能。小心谨慎啊，小心死，好多人哦，一大件很多人。小心驶着万年船，呀，看一下，没有人要跳，都要落地了。对，没有人啊，空中也没有人。等一下，我看一下，我确定一下，没有啦，都没有吗？都没有啊，没有人啊，没有人。有啊，有我跟你啊。我们来看一下 B 大件。我们不是人啊，我们是什么人？我们是鬼是吗？我们是鬼灭之刃啊，好不好？鬼灭之刃。你没有看，现在很红。好，我先看一下。好，我先确认一下，现在要等那个萤火的 CD 值满。哎呀，你看，我先拿萤火棒了。它萤火棒可以先拿，你知道吗？我也可以啊。不能用还可以先拿。对啊。好像拿一个雪茄哦。我的传奇套装比较帅。还好吧，我觉得太白了。你看我的传奇头盔耶！哦，真的耶，好像公务员哦。什么？全白像公务员还是消防员之类的？消防员是红色吧？哦，橘色吧？好哦。可是忘了跟你讲，你这个是雪地，你跟他去雪地才对吧？他 Refire 就不出雪地地服、啊，他不出正常的服装。只有有圣诞节有出雪地的、啊、雪地版本。啊、那等雪、应该快了哦，快要那个雪地了吧？今年不知道会不会有雪地？一定会有啦，没有梗了。没有梗一定要雪地一下的啊，会啦，我觉得今年一定会有。雪地一下，为什么不沙漠一下呢？也可以沙漠、欸。等一下，真的要跳同一个地方哦。然后我今天的方法就是啊，你走到底，然后让它直接冲下去就好了。两个通常会在同一个地方。OK， 你是按冲刺键。没有，我刚刚是用走路的。没有，你用冲的，因为我们要越下面越好。其实如果用跳的会更好，你要越接近地面越好，因为第二次的时候你会损第二次血嘛。嗯，你地面越近是损的血越少。哎，对啊，所以说你。第一次跳的时候就要跳低一点 ，OK、欸。而且你有没有发现你的衣服颜色跟我不一样？对啊，我比较白，你比较你比较、欸、比较蓝吧？我比较蓝，没有，好像自己那一件会比较白一点。嗯，你那件比较白，对不对？我是比较黄。因为我侧边看，如果背对阳光的话，它的背面有点蓝。我从右边、右左边、左下角看，我的是比较偏白蓝色哦、喔。遇到在洗的公司。等一下哦、喔，还有给、欸、他们在开战了吗？哦，在上一场打得很精彩耶、欸！可恶，哪里精彩？我的超帅的，雅士狙击，我还帮他狙击。哎，电话 gank 第一次了。哎呀，我的妈呀！第一次遇到，为什么没录到嘞？哎呦，我的小 iPhone 8，你为什么没有录到嘞？为什么？为什么？而且我们已经打了十几场，因为十几场都在楼上直接跳楼自杀。对，在解任务，为了解精英通关的任务啊。为了那个翅膀，双人组队啊，双人组队，然后进行跟好友进行12场对。阿铁老师说，你是不是觉得这一次的精英通关的翅膀很帅？我觉得蜘蛛那个比较帅。蜘蛛哪一个？这个没有出啊，台服没有出，太服好像出了，一个很像蜘蛛人的手那个，你知道吗？不知道。有啊，就是有一个很像蜘蛛人的那个一只一只一只的，你懂吗？蜘蛛很小，在后面的。我记得台服没有出，我已经忘了，我只记得那时候我们半夜在看某一台泰国台，我们唯一看得懂的那一台，我印象深刻。哦，那个是艺术的啊，蛮艺术的一台，很多艺术的画面啊，我觉得不错啊，那也是深夜的哦，深夜艺术台，提神的，我只有那台看得懂，其他台都看不懂在干嘛。有啦，龟派气功看得懂啊。有龟派气功吗？哎、欸，有，哎、欸，对对，哎、欸，龟派气功在干嘛？忘记了。七龙珠啊？是卡通还是那个、啊？没有，真人演。我想起来了，真人演的超好笑的，那个什么鬼东西？真人版本龟派气功的连续剧。对，很久了，对不对？超好笑。可是后来我还是转台啊，我觉得还是后来我就觉得看优质频道啊。
哦，你是说我不喝拿铁跟米亚斯频道是优质频道？是啊，我们是啊，我们就是这么优质，父母看得安心，孩儿看得开心啊，好不好？一定要台湾发大财啊，各位！对啊，我们你看我们，哎、欸欸，我们看谁会被炸到？哎、欸，我被炸到，你拉我一下，不行，那谁会？不行，我为我们伟大的计划，我们为了从车上存活下去，不行这样。跟大家讲一下，我们上一场也是恭喜，对，然后看会炸到谁，而且还是一定中的，对，一定中的区域这样，对，就两个都没被炸到，没有炸到，所以平常我们烧香拜佛啊，然后有扶老奶奶过马路就不会被炸到喽。好啊，哎、欸，现在会炸到吗？我看一下，哦，不会，再过去一点才会。哎、欸，可是这个爆炸冲击有可能会中哦，或者大一点的可能会中。那就中拿铁那边吧。等一下，现在中雅思那边，我会拉他的、啊。中拿铁那边就好了。哎、欸，这个水雅生的战我可是挑战过了、啊。雅思现在只是有没有想要试试看双人能不能成功，欸、拉他一起来死看看。等一下，我们降落的时候会没有任何武器跟装备啊，我们必须去捡尸体包。我希望下面 B 大街杀爽一点，然后多留一点给我们。对，因为他们背包不可能捡那么多东西、啊，所以就算捡不下，我们就留点汤啊。我们要成为僵尸人。僵尸人什么鬼？僵尸人就是可以拿他的东西来吃。你干脆说游民算了。不要哦。还我快好了。啊，下线。游民二人组准备要去搜刮东西。蹲。啊。干嘛？干、okay、嘛？没有啊，我在抓时间走。在等关键字，他帮我抓时间，因为我现在用手机录影。我教你一个关键字好不好？不要。你要骂脏话了吗？我没有骂。哎呀，可以了，可以，到了，要走了。好，走了。好，我们现在要跳这个位置，跟大家讲一下，右边的部分比较危险啊。以我多年跳水塔的经验来讲，这边是比较不会被打到啊，通常是比较不会啊。好，雅思，你跟我跳一起哦，先跟我蹲同一个地方。好，你先看有没有你到我这，没有啊？没有，可以，好，可以。好，好，这边。哎，要动了。好，我要冲了哦。好，不要按跳、哦，不要按跳、哦，直接让它冲到底就好。冲到底。有机会捅 ，OK， 可以了。好，不要动，不要动。打不到，打不到。哎、欸，有啊，打到。好，等一下，然后我等一下可以再打第二个，对不对？不要下去再打，现在不要打，下去再打，因为等一下会再损失血。OK， 好，我们现在先等一批子，回到至少150滴，好，再下去就不会摔死。OK。对，这就是我的招式啊，很酷吧？然后现在保佑不要人路过。刚刚上一场很刺激，还是旁边有人在开战馆，然后没发现我在上面。而且是拿铁、哎、跳下来，而且是拿铁那时候跳下去，瞬间他们开战。不，我完蛋了，你们没有人，我就完全不敢动。而且我现在穿白刚刚好，哎、欸，这套服装很适合、欸，水塔服，哎、欸，整套水塔服、欸，哎，对啊，整套的呢啊、哦，你看一点都不帅的吧？这样讲一讲就不帅了，帅的，为什么、啊？水塔服上可能水塔服就不帅了，下去了吧？呀，150米，好，走楼梯。然后这里有个走楼梯，就是它会有透明楼梯，没事哦，走往下走，然后你可以左右走。你怎么那么快？我是香，我要去吃香菇了，拜拜。欸、等我啦，等一下啦，尽量少损血啦。我要吃香菇了。哎、欸，来水塔里面。雅思，我吃完香菇了，我来了。吃萤火啦，萤火来了，来过来，快点。我在这边。Fire 你的屁屁。什么鬼？要收圈了啦。我们等一下先 B 大街收，有点小紧张。这场不知道会像上一场那么激动啊！走走走，走，你去 B 大街，我收很快。我看左边仓库。哇塞！闪光弹，给我！不要，可恶 ！MP 四零，耶！哎，我 MP 四零了。好，有这把够了。哦，都还不错。哎 ，UMP 要不要？不要，八十二。然后这边东西都没有人收哎、欸，哎有空投哎、欸，我的妈呀，在那个，哎、欸，毒圈来了，好像，闪人，好，我们现在正式生存开始了。我捡个空投，我要步枪子弹，还有防弹衣，有空投 SVD， 哎有人，招了，哎、欸、不要被发现，我往右边走。往右边，往左边吧，左边资源比较多吧。可是，我往左边走。好的，我跟你讲，是分散了。我过去，我进圈了。没有，现在不要，有电。
残血。这个要人呢、欸？我抽掉一个，他没有人。还有一只。哎、欸，小心点哦！我先吃补包、哦。等下缩圈了。哎、欸，他残血。雅思，我没有血。没办法，他有发现我。Oh no！ 我没有。欸、他死了，他死了，他死了。好，我先救。你在哪？我在电塔这边。哎、欸，我看到你了。电塔山上有人，但他目前没有发现我。他应该在捡包。小心、啊，小心、啊，小心、啊。我偷看一下。你有补包？我没有补包。我丢给你。现在呢？走啊！直接上去了。是啊，楼上有人打我。对啊，楼上有人呢、啊。我刚刚说了，往左边跑，往左边跑。妈的！先走，先走，先走，先走。他不会追过，他不会追过，他不会追过，他会以为我们要下枪。快走，快走，快走！你补几包了？我补两包了。我先走，先走。他不应该是不会追过来，我猜应该是不会。心酸哦。只能冲了，只能冲了，只能冲了。我刚刚收掉一个房子里面的，超紧张，然后检查武器，我检查 M4， 又是跟上场一样 M4A1 跟 SCAR。酸酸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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敌人敌人，左边有敌人。到了。在打吗？可恶！啊！完蛋了，我倒了。啊！他为什么凝胶？对啊，不应该有凝胶的。压死！对啊，因为这不打，等一下就。我就不会先打，我要死了，拜拜。好吧。哎，我要被他收掉了。点头来了、啊，点头了。哎、欸，他们套毒圈哎、欸。对，还有个掉，左边，在左边，在左边，左边，左边。对。好、啊，里面，里面，木屋里面。对，走走走，你直接走，你直接走，来得及吗？你要这样毒圈，这圈会，这圈等下到白点会很毒哦。我知道，我知道，知道，对，加油加油！我在，可恶啊，有凝胶，没关系啊，拿去。不行，我刚才上一场兵就很帅。我有两颗凝胶，拿铁。为什么没有录到上一次啊？快入圈了，快入圈了，快入圈！有香菇哎，好想捡哦，不要啊！空袭，空袭加毒圈，你还有你香菇没了，加油！不要，快到！你现在扫右前面那边没有人，不要啊！雅思，听下去，没有你帮我报仇了，不要啊！哦，对哦，好，赶快补，赶快补，这位置还不错。哎呦！有人交易，没有没有，不是打你，不是打你。我知道，我知道。好，小心，你先，你左边应该在左边，左边有空投，太重了。有队友的，哎、欸，你可以收直线。哇，这样很快。他往下拉、哦，他往下拉、哦，他其实他躲在左边哦，他躲在左边哦，队友在帐篷里面，没有，这个等于死，他下很多凝胶，但是我觉得你不要打，不要浪费子弹，有一个绕到右边去了，你赶快走，他下超多凝胶了，打不掉了，凝胶也太多了吧，这太瞎了，有消音枪，就在附近，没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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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同一只啊，同一只 ，AK。可以要换 K 吗？啊，那算了，来不及了。没关系，没关系，你用你的惯用枪就好了。小心哦，左边哦，他们在左边哦，应该会遇到哦。我的翅膀，张开双手。啊！哎呦，哎呦，有没有左边啊？哇，你没有凝胶吗？没了。有。我先不要加，没关系。他打不死你的话，你就先。哇，这边这边。他应该在后面追你哦，有可能有两只，有两只，追过来了，我就追过来了，你小心哦！哇哈，突然要死那么多血，
你翅膀好明显哦。不要不要哦！打边了打边，错到我。哎呦，你补发那么多，赶快赶快，先打一包先打一包，等一下捡。你看，拨下下来可以直接收，这很好打，很好打，可以打可以打。先收一个，你把他锁在圈外，把他锁在圈内也可以，把他锁在圈内也可以，你就是猜，不要让他出来，不要让他下来，不要让他下来，不要让他。他们有滑翔翼，小心哦、喔，你小心别其他人偷袭你哦、喔，不要让他出来，不要让他下来，不要让他下来，他可能会绕。哎、欸，弄卡住了，哦，我看画面是这个。我爆劈了啦，你加油啊！爆三百，喂，走，走走走，没有，另外打你，九发，你没子弹哦，对，好吧，加油啦！你前面子弹花太多了，通常敌人只要下一个零加我就不打，太远的话，因为我怕会没子弹，他有个队友在波那边，有可能没有滑翔翼。没关系，你就先绕吧。没关系啊，补包免费啦。补包补包，对哦，有 NPC 的子弹。楼上有青椒，没有那个散弹枪子弹。哦，加油加油，剩两个，剩三个。打他们，打他们，打他们，打打打，赶快打在一起。他们现在二打一，他们再打一个人。你看有没有办法中间收掉一个，先收掉他们一个，你就可以单挑了。哎，我要打那两个了。好，加油，可以。该是报仇的时候了，看到了。来了，对，哎、欸，一打一，一打一，一打一，凝胶，哎、欸，那边 L 房楼上 ，L 房楼上，你先捡子弹，先捡子弹 ，L 房楼上，你守好就好，你守好就好了，他过来就给他死。你有凝胶吗？有、哦，下一个，下一个，先下一个，你一定要先挡一个，你先补，先补，先补，好，加油，你有手榴弹吗？你不要让他上坡，你不要让他上坡，你就直接你可以先加一个凝胶，然后不要让他吃毒，狂丢让他吃毒。你看秒数，你看秒数，抓秒数。我知道，我知道。加油加油加油，让他吃毒。他绕了，他故意，好像绕没关系，让他绕，让他绕。注意啦，就是这样。你凝胶怎么不加？两颗而已，我只有两颗，我只有两颗。你要先加一颗在圈点圈边，不要让他上来。哎、欸，我看到那个。加油！哦，对哦，不要拉进圈，右边，右边，他不在右边，哦，左边，他换，我在左边，哦，那个啊，好烦哦，我手机在那个，先在你后面，给他右上右前方，哎、欸，你怎么没拿武器？我拿凝胶，他出来瞬间架，然后等他，哇，抓他的那个。我现在一直在暴毙耶！哎呦，来了，左边，拉远拉远拉远，他拿散弹枪，拉远，拉远就可以了。对，耶、yes ！弹枪爆头，可恶，为什么你帅一波？换我帅一波了，拿铁！我上一集没换我帅一波了，上一集是我吃鸡了。换我帅一波了，不公平的！换帅一波了，不公平的！而且刚刚也上一场也是我一杀、欸，这一你要感谢刚刚有拉了你一把，刚刚谁拉了尼亚斯一把呢？拿铁！对呀、啊，电塔倒下的时候那边快救我！还不是我救了你啦！因为我带你吃鸡，我带你吃鸡。好 ，OK 啦。哦，为什么我上一场没录到？我上一场遇到个凝胶狂人狂放哎、欸，我最后还是吃鸡了。哎，好吧，这场让雅芝没关系。剪精华的啊？你说什么？我会帮剪精华的，我会帮剪精华，两集都把我照片 P 上去哦。好，哎，没问题。哎、欸，我至少帮你收掉一个房子里面龟的。哎、欸，这场好多人都怎么讲？打得比较龟、欸。他们因为我们是水塔求生，所以我们是比较晚入圈是正常，可是其他人都吃毒在入圈，为什么？对啊，这不是经典模式吗？对啊，打得很保守。好啦，我们今天也算是成功的，我不知道怎么讲，要是真讲哦，成功的水
打求生，然后到吃鸡。哎、欸，我比较衰，我刚开始你打那个，然后你他叫你叫他打我、欸，哎，他以为是你打他，对。所以我渐渐没有想说他在跑的时候，我跟你讲，我在跑圈我是不会打人的，因为我这样会吃死，而且我没灵胶，你就给我直接开下去。你看阿信，我一打可以、哦，完全不行啊，好吧。好啦，今天呢玩得非常开心啊，就是大家可以尝试看看水塔求生啊，可以跟你的朋友一起对，然后你们都带萤火，就是我们刚刚的方式降落下去以后呢，什么都没有，靠着尸体包存活，对，然后雅思刚刚最后非常溜啊，大家全部人都杀光，成功的吃鸡，成功的吃鸡了，对，然后大家记得订阅我不喝拿铁频道跟你雅思频道，然后打开通知铃铛，然后我这边的话是每周一到每周五晚上六点半发片，跟假日的11点早上11点。我是每天晚上6点跟假日的早上9点跟晚上6点这三个时间点发片，我们说没关系。好的，然后呢，之后直播的话大家记得跟哦。那我们就下个游戏见哦，拜拜，拜拜。